有一辆红色自小客车被倒下的路树刚好压中，这个车顶呢是严重的扭曲变形，而且车子里面还有人，驾驶正在车内。这个消防人员到达现场的时候进行救援，来看一下稍早的情况。有电线，有电线，听得到我讲话吗？好，你还好吗？好，那请保持轻松，我们来救你哈。你往后躺，你慢慢出来就好了。好，好，没关系，你慢慢来，你慢慢来。消防员到现场之后，发现周边还有很多这个掉落的电线，担心会有触电的疑虑，所以是先询问这个车内驾驶他没有受伤之后呢，是赶快请求支援。这个驾驶是表示，当时他是正在车内休息，这个大树呢就直接倒下来，压到他这个前挡风玻璃，当下真的是非常的惊险。不过幸好在一番检视之后，这个驾驶确认自己没有受伤，不过这个车子被这个大树给压中，让他看了觉得触目惊心，幸好虚惊一场。不过这个车子可能也没有办法再开了。